近日呢，杭州萧山林浦派出所接到了紧急预警，辖区内周女士疑似正在遭遇电信网络诈骗。接到指令后呢，民警立即拨打了当事人的电话，但是周女士的电话始终无法接通，情况紧急，民警立即出动搜索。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他可能收到那个诈骗电话了，正在被诈骗了。他确定他没来过？好的，有个人也抓过这个女的。好的，我也抓过。你有抓过，但是他让我亲自共享输账号跟密码、支付密码跟登录密码。他全部背的是？全部给他了。我没给他，说让我停止共享，让我输，我以为他看不到。在家那看，就这个动作，拿手里去，行政支付，这啥动作吧，师傅。这看到真警察，周女士反而十分害怕，看来已经是被骗子给完全洗脑了。对方呢是自称杭州公安，周女士呢也真的信以为真，一步一步被拉入了陷阱。所幸民警及时赶到，制止周女士账户内的86万被成功保住。类似冒充公检法的诈骗套路，我们已经报道过很多次了，也请大家不要再轻易相信，牢记警察办案是不会通过电话或者是网络视频通讯，如果真的犯事儿，警察自然会找上门来。